腾势 N9 HUD 积灰会影响它的清晰度和亮度，而且呢很难清理，洗个车怕别人用力过度伤害到它。那像我一样把它拿出来清理，那就很爽了。就是这个迭代完成的全新 HUD 保护罩，尺寸是精准开模，装上去颜色合缝，瞬间就隐身了，像什么都没装一样，也不影响原车 HUD 的清晰度，清晰度极高，给你真正的裸感体验。整个 HUD 保护罩用了很多的金银海绵，起到保护的同时呢，也拒绝异响的产生。经过长时间使用下来，我给这款 HUD 保护罩满分，可以说是提车神器。有需要的车友呢，左下角小黄车可以放心冲。